当今社会，女权主义成了一个十分热门的话题。随着时代的发展和自主意识的觉醒，女性对于自身在社会当中的地位和权利啊，有了越来越高的诉求，社会对于女性的尊重也在日益增长。然而在历史上却曾发生过一场十分残忍的针对女性的狩猎运动，而且这场运动啊，居然持续了长达300年之久。在这场狩猎运动中，有200万无辜的女性被迫害，她们被扒掉衣服后架在大庭广众下接受审判，最后更是被活活杀死。那么这些女人为何遭到迫害呢？大家好，我是热心读者，又和大家见面了。在节目开始前，忙帮忙点个赞并关注一下吧，谢谢了。在历史学中有这么一个特殊的时期，文艺复兴。文艺复兴是一段科学与艺术革命的发展时期，也是近代欧洲历史的开始。但鲜为人知的是，这段黄金时光的背后啊，其实隐藏着一段相当黑暗的历史，诞生了一场集体狩猎女性的运动。这场运动整整持续了300年，在后世被称为猎巫运动。猎巫运动从字面意义上来理解，就是关于狩猎女巫的集体行为。在基督教的教义中，上帝是一切善的化身，而撒旦则是一切恶的根源。如同教士是上帝在人间的代理人一样，巫师则是撒旦在人世的代行者。世间所有罪恶之事，如死亡、瘟疫、战争，都是魔鬼撒旦借巫师之手所进行的。总之，在基督教不遗余力的宣传下，巫师和邪恶的撒旦捆绑起来，成为邪恶力量的化身。最终在这种共识的推动下，一场血腥的猎巫运动在欧洲各个国家扩散开来，并最终夺取上百万无辜人的生命。而由于当时女性社会地位低下，变成了这场血腥运动的最大受害群体，女巫成为当时的异端，猎杀女巫也变成了最正义的政治运动。公元1487年，天主教修士兼宗教裁判官克拉玛编写了一部名为《女巫之锤》的典籍，书中不仅列举了如何识别女巫，还记录了审判女巫的方法。从1487年到1669年，《女巫之锤》再版29次，直到17世纪，此书仍是追捕女巫的必备手册。根据《女巫之锤》等书籍的理论指导，加上长时间的猎巫实践，人们总结出了一些识别和审判女巫的标准。比如，女巫将灵魂交给了魔鬼，她们的身体就会比普通人更轻，如果将她们丢入水中，能浮上来的就是女巫。此外，女巫身上有很多与普通人不同的地方，如果一个女性身上有大面积胎记，长有黑痣、虎牙或者手指头多一个，都可以看作是女巫的标记。在这些随意和任性的标准之下，只要被指认为女巫，几乎没有任何的生还余地。而宗教裁判对于女巫的鉴定和审判更加荒谬，拷问者会将女巫扒光，寻找身上的黑痣或胎记，然后用针扎这些地方，如果女子发出尖叫或者流血，就证明她和魔鬼有染。如果否认自己是女巫，那么宗教裁判就会采用各种酷刑逼供，直到他们承认为止。在那段黑暗的时期，想要举报一个人，尤其是一名女性是巫师，是轻而易举的事情，因此这就招致很多人因为妒忌、报仇或者转嫁自身危机等原因而告密陷害其他人。由于审判女巫时常常需要扒光衣服，所以对很多人来说，迫害女巫都是一次欣赏、玩弄女性的大好机会。处决女巫如同马戏团的风俗演出，每次都是万人空巷前来围观。尤其是对那些男性来说，女巫赤裸的身体、痛苦的表情和惨叫给了他们生理上的极大满足。那么这样一场荒唐的运动为何会持续如此长的时间？难道在这300年的时间里，人们就没有意识到自己的所作所为有任何问题吗？实际上，这场运动仅仅是一个表象，而其背后隐藏的秘密才是资本主义国家能够迅速崛起的原因。时间来到1347年，文艺复兴的背景下，黑死病登陆欧洲。黑死病是人类历史上最严重的瘟疫之一，凡是感染黑死病的患者都会出现高烧、胸痛、咳嗽和吐血等情况，而且身上还会长出青黑色疱疹，黑死病也因此而得名。这种疾病在当时没有任何的药物治疗，很快这场瘟疫如同死神一般席卷整个欧洲。但这还不是最让人害怕的，这种疾病可怕之处在于传播速度极快，即便与患者没有任何肢体接触，同样可以感染上这种疾病。发病时，黑死病患者会以极快的速度死去，因此经常会出现两个人上一秒还在交谈，下一秒其中一人便倒地吐血的情况发生。这种恐怖的景象令所有人都感到末日已经降临，人们也在胆战心惊中艰难地度过着每一天。
压抑的情绪也在整个欧洲弥漫开。除了瘟疫之外，饥饿也在时刻威胁着欧洲人的生命，大量人口死亡必然会使得劳动力锐减，以至于农作物产量少得可怜。这也就意味着即便没有感染上黑死病，人们同样看不到生存下去的希望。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下，人们的不满情绪日益增长，而为了转移矛盾，统治者便将矛头指向了女巫，女巫也就成为人们发泄不满情绪的对象。我们经常会在电视上听到这样一句话，老百姓并不关注什么是真相，他们想要的只是一个情绪的宣泄口而已。这句话在猎杀女巫仪式上诠释得淋漓尽致。在此之前，人们生病后通常都会找女巫为自己进行医治，黑死病患者在患病后首先想到的当然是女巫，因此大量女巫在为患者治疗的过程中无意识地感染了黑死病。然而统治者却借助舆论称黑死病是女巫带到人间的，愤怒的百姓不明真相，相信了这一说法。另一方面，一些身体原本健康的人在与女巫接触后不仅疾病没有被治好，甚至还感染上了黑死病，事实又印证了统治者的这一说法。就这样，女巫成为人们观念中魔鬼在人间的代言人。在人们的眼里，女巫身穿的黑袍之下似乎随时会跑出夺人生命的恶魔。原本借杀女巫仅仅是针对女巫医，可随着事情的发展，猎杀女巫逐渐演变成一种可以光明正大残害女性的手段。在教会的主张下，社会将女性指认为女巫成为一种虔诚，一种风气。被指认为女巫的女性通常都是年老的、地位低下的，或者性格孤僻的女性，还有一些平日不受欢迎的女性，亦或者存在矛盾的女邻居。可见此行为已然演变为报复手段，一旦女巫的身份被坐实，那么这些女性就得面对残酷的刑罚。因为这群人大多独自生活，缺少家庭和亲人的保护，所以迫害他们的代价几乎为零。而且在处死这些人之后，教会可以合法的将其财产充公，属于赤裸裸的资本掠夺。这样一来，失去生育价值的女性便被处理得一干二净，省下来的粮食可以用来养活更有用的人。同时，他们被充公的财产也被统治阶级收入囊中，让资本主义国家完成了工业革命的原始资本累积。总而言之，在当时，一名女性是否是一名货真价实的女巫并不重要，合理合法的杀死他们并转移社会矛盾，占据他们的财产才是这场残忍运动的根本目的。那些被时代抛弃的女性，在被榨干的自身价值之后，又被冠上了女巫的名号杀害，无人可怜，无人怜悯，甚至于百姓对杀死他们还会有一种快感。直到1682年，法王路易十四颁布法令，宣布停止对女巫的官方迫害行动，但远离欧洲大陆的英格兰，直到1726年才停止大规模的猎杀巫师运动。而真正标志这场长达三个世纪血腥运动结束的，是一名叫安娜·果蒂尔的无辜女性被处死。1780年，安娜·果蒂尔在一个大户人家当女仆，被主人举报为女巫。1782年6月13日，安娜·果蒂尔被处刑，这是欧洲最后一个因女巫罪被处死的女人。安娜·果蒂尔的死为这场血腥运动画上了最后一个红色句号，笼罩欧洲女性头顶的乌云终于散去。如今这场虚伪而又魔幻的猎巫运动早已消失在了历史的长河中，但是作为人类文明史上的一大污点，这种愚昧的残害女性的行为不应因为时间的流逝而被人们遗忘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